寒冷的冬季，河北东北部山区的多所小学接连发生盗窃案。凌乱的鞋印，2个模糊的身影，3辆可疑的无牌车。警方细致侦查，发现案中有案。办案民警挖出盗窃销赃链条，彻底将犯罪团伙一网打尽。深山寻迹，天网栏目即将播出。这是位于河北省秦皇岛市青龙满族自治县东部，距离县城大约18公里的一所乡村小学。学校四面环山，景色宜人。清晨，大山深处时常会传来孩子们朗朗的读书声。黑沉沉的压下来，树上的叶子一动不动，蝉一声也不出。忽然，一阵大风吹得树。然而，让人没有想到的是，一起盗窃案的发生，打破了学校原有的平静。我们有空调被偷了，原来偷电视就被偷空调，这屋电视这嘎小偷他没弄下来，窗户给我们开开了，然后那屋丢了，里外都丢了。我上这屋，我们早上来是这屋网没有了，我想这屋看网，然后到这屋就发现空调没有了。当时我是早晨从青龙到小兰，是8点半到校。当时我们的老师本村的，他就说咱们丢了4台空调，当我心咯噔一下。案发时间正值冬季，大山里每天的平均温度在零下14度左右。学校共有9间教室，1间办公室，空调是学校87名师生唯一的取暖设备。空调被盗，直接对学校的教学产生了影响。家长也挺着急的，说这学校空调丢了，将来上学孩子咋整？受冻啊，这么大学校。为了尽快追回被盗的空调，丁校长立即拨打了报警电话。当时我们值班接到小学，空调被盗案，领导很重视，因为这个当时天气很冷，考虑学生上学都需要空调取暖，我们迅速出警。到达现场后，民警马上展开勘查工作。首先对被盗学校的教室和办公室逐一勘查，发现所有门锁没有撬盗痕迹。之后绕到房屋后边，发现其中3间教室和1间办公室的后窗都敞开着，4台空调被盗走了。经过我们民警初步现场勘查，发现嫌疑人属于撬窗入室。被盗的教室和办公室的后窗没有安装防护栏，后窗被全部撬开。民警对现场进行了勘查，没有发现任何有价值的线索，都没有得到这个嫌疑人的指纹痕迹。民警初步勘查发现，犯罪嫌疑人不仅将空调的内外机全部盗走，就连空调外机的支架以及螺栓也没有留下，空调连接线全部被剪断，作案手法老练。从被剪断的线头上来看，这个线头被剪断的整齐完整，没有一处多余的线路被破坏，说明犯罪嫌疑人作案手法十分娴熟，不像是这个新手或者是没有接触过空调安装工作的人做过的这种事。警方由此推断，犯罪嫌疑人很可能有犯罪前科，或者从事空调安装和维修的人员。我们在现场这个破坏痕迹以及对这个空调原安置位置进行勘查时，发现这个现场做得非常干净利落。教室和办公室外围没有发现任何有价值的线索。办案民警马上进入被盗现场内部进行勘查。很快，在地面上提取到了犯罪嫌疑人遗留下来的鞋印，发现了
3枚不完整的这个鞋印痕迹，花纹不同，尺码基本都在41到43左右。民警对遗留在现场的鞋印和步幅特征进行分析，认为团伙作案的可能性较大，并对犯罪嫌疑人穿的鞋子的种类、身高以及参与作案的人数进行了大致的刻画和推测。我们可以推断出嫌疑人的身高应该在1.75米左右。通过鞋底花纹的分析，我们可以判断嫌疑人作案时穿着的应该是旅游鞋，人数应该在2人以上。虽然是团伙作案，但是同时盗走4台空调，仅靠人力是不能将这些空调带离现场的。警方认为，犯罪嫌疑人应该是有作案车辆。根据空调的大小存放空间，咱们初步判断，应该是有交通工具至少是2辆以上。学校有大门和围墙，校园是封闭的，犯罪嫌疑人是从哪里进入学校，又是怎么将空调带出去的呢？经了解，学校门卫室每天有人值守，没有发现异常。于是，民警对学校围墙进行了勘查，在一段较为偏僻的围墙处，发现有攀爬的痕迹。嫌疑人从墙，翻进学校。学校围墙外是连通着附近村庄的土路，于是，警方马上到土路上寻找可疑的车辙痕迹。白天村路来往车辆频繁，已经将犯罪嫌疑人车辙痕迹破坏掉了，发现了3枚不完整的这个鞋印痕迹。现场勘查除了几枚鞋印，警方没有发现其他有价值的线索。民警在学校负责人的引领下，来到学校的监控室，然后发现监控设备已经被人为断电，处在非工作状态。民警接通电源，打开监控之后发现，案发当晚，也就是2018年12月23日11点20分左右，监控视频被关闭。这个时间之前的监控视频也没有发现盗贼的影子，但是通过监控视频被关闭的时间节点，警方确定了犯罪嫌疑人的作案时间。因为它已经被掐断了，所以说时间节点就停留在被掐断那个时间上。所以说我们能确定犯罪嫌疑人进入学校掐断监控设备的准确时间，以此来确定案发的准确时间。案发的准确时间就应该在当天晚上11点20分左右。被盗的小学没有学生宿舍，学生每天走读。尽管如此，学校每晚10点都会安排值班教师进行巡逻。犯罪嫌疑人不仅选择在深夜作案，还了解监控室的位置。民警推断，盗窃团伙对学校内部环境应该十分熟悉，还对青龙这个学校很了解，应该是被盗学校附近的人员，并且来说应该懂得空调安装修理技术。我们认为犯罪嫌疑人是具备一定职业技能的人员，比如从事过空调安装业方面一类的人员。办案民警马上对案发学校周边村庄进行走访，并重点排查了当地从事空调安装及维修的人员。重点走访学校周边农村人员，懂得空调安装，及这个修理，还有这个监控设施安装、维修等人员。正在民警对案件展开调查之际，青龙满族自治县大石岭乡一所小学也发生了空调被盗案。我们丢空调的时候，那是12月29号的晚上。当时的时候呢，就是说30号的早上，这块的负责人老师给我打电话，说是失盗了，丢了3台空调。警方勘查发现，犯罪嫌疑人是从学校围墙跳进来，撬开教室窗户盗走空调，
然后又从围墙将空调运走。民警调取学校监控视频时，发现被人为破坏，但是通过监控设备被关闭的时间节点，确定了犯罪嫌疑人的作案时间。作案手法与发生在双山子镇某小学的盗窃案相似。作案时间都在深夜0点以后，趁着这个学校及周边看守人员、农户都深度熟睡之际，进行盗窃。基本上都是从外窗侵入，对窗户进行撬压，进入现场，盗取空调和外部挂机之后，逃离现场。河北省秦皇岛市青龙满族自治县2018年9月刚刚退出贫困县序列，之前一直是国家扶贫重点县。发生盗窃案的多所学校地处偏远山区，空调被盗，给学校造成了较大的经济损失。因为我们这个每年的经费，每年的经费是600，我们这个校点现在是49个学生，每年的经费是29000左右。光这就是说这些损失就将近就把我们这一年的这个收入都没有了。就在民警对2起盗窃案展开调查之际，又连续接到另外5所学校的报警，同样是学校的空调及监控室的电脑主机被盗。根据对多起案件的现场勘查，我们发现这个发案的现场环境都是具有同一性，它是位于这个农村偏僻地带的小学校点，而且他们的作案手段相同，这个现场的破坏痕迹相似，盗窃的物品具有特定性，就是全部都是盗窃空调，所以肯定这几个案件都是同一伙人所为。警方通过对这7起案件的梳理发现，无论是作案手法还是被盗方式，都如出一辙，属于同类案件。从发生第1起小学空调被盗案之后，每隔2、3天，辖区之内小学空调就发生被盗。盗窃案接连发生，专案组派出多组技术民警赶往各个案发地进行细致勘查。除了在多个案发现场提取到运动鞋鞋印以外，另外在其中一所学校的案发现场提取到了一把扳手和一截黄色胶带，送到市里做化验，但是没有得到对案件侦破很有利的证据。根据犯罪嫌疑人在多个案发现场留下的鞋印，专案组民警对青龙满族自治县内的各个市场进行了大量的摸排走访，没有比对出与其相同的鞋印。就在调查工作毫无进展之时，视频侦查组的民警在排查所有被盗学校的监控视频时，却有了意外收获。原来3星口乡某小学的监控设备没有被犯罪嫌疑人发现，而且监控探头拍下了盗贼进入案发现场的影像。通过学校监控录像，发现嫌疑人偏胖，身高1.75米左右。监控视频显示，案发现场有2个人。由于夜间的画面不清晰，且犯罪嫌疑人做了伪装，民警只能判断出嫌疑人的大致身形和面部轮廓。随后，专案组请来了画像专家，根据监控视频的图像，对犯罪嫌疑人进行了模拟画像。这个嫌疑人员都以伪装，且不是很清晰，模拟画像的效果也不是很好。从案发地点的选择到老练的作案手法，警方认为盗窃团伙中除了有懂空调安装维修的人员参与，也不排除有犯罪前科的人员作案。按照这个思路，警方对所有案发学校周边的村庄进行了第2次摸排。我们对本地有盗窃犯罪前科的人员进行了逐一排查，同时我们另一组民警对案发现场周围的住户进行了周密的调查走访，但均未发现有价值的线索。
警方在经过20多天的昼夜调查，案情没有取得进展的情况下，随后扩大了侦查范围，围绕案发时间段，调取了案发现场沿途的道路以及各个卡口的监控视频和照片。通过排查，终于在2019年1月16日有了新的发现。青龙县公安局三营口卡点案发时间段之内，发现了3辆可疑蒙蔽伪装的车辆，3台嫌疑车辆，一台是面包车，2台是轿车。办案民警通过视频监控发现，3辆可疑车均未悬挂车牌，驾驶车辆的人员很明显地对面部做了遮挡，并刻意躲避道路上的监控探头。其中一台是面包车，面包车的驾驶员戴有口罩、手套，只露出额头部分和眼部。车内有大型的白色物体，疑似被盗空调。另外2台是轿车，轿车的驾驶员在路过卡口抓拍的时候，故意放下了遮阳板，遮挡自己。车子没有悬挂车牌，车内有疑似空调的物品，3名驾驶车辆的人员又故意遮挡自己的面部，种种迹象表明，这3辆车应该就是警方寻找的作案车辆。因为嫌疑人车辆及人员都进行了伪装，通过监控录像只能确定他进入现场及逃离现场的路线及逃跑的方向，但短时间不能确定嫌疑人的面貌及车辆的准确信息。随即，办案民警对3辆车的行驶轨迹展开追踪，发现嫌疑车辆从2018年12月初到2019年1月中旬之间，多次从被盗学校附近的主干路段去往秦皇岛市区，沿主公路奔大乌兰、木凳、三营口、龙王庙回秦皇岛。通过咱们分析研判轨迹，来的路线也是从出海路秦皇岛奔祖山、龙王庙、木凳这一带过来的。警方沿着可疑车辆的行驶轨迹继续追踪，调取了车辆行驶方向周边的监控视频，确定了可疑车辆最终的行驶方向是秦皇岛市区。东主干道只有一条路是通往秦皇岛市区方向的，我们又跑到秦皇岛市区调取了该路段的卡口，抓拍。办案民警在视频侦查中，终于锁定了其中一辆嫌疑车银灰色轿车的车辆信息。从车辆的细节入手，我们发现，在青龙未悬挂牌子的可疑车辆，与秦皇岛市区内悬挂牌子的可疑车辆的前大灯都是蓝色的，而市场上同类型的车的前大灯都是白色的，所以我们认定这2台车就是同一车。办案民警通过已经掌握的银灰色轿车的车牌号，查询到车主为张某。随后，警方对张某的身份信息以及活动轨迹展开详细调查。张某现年35岁，河北省秦皇岛市青龙满族自治县人，在秦皇岛市从事空调安装维修工作，熟悉空调的排线和拆装。调出了车主的户籍照片，跟这个我们所抓拍的有过伪装的驾驶员照片进行了对比，发现这个车主的面部特征所露出来的面部特征就跟这个嫌疑车辆驾驶员的面部特征很相似。视频调查组的民警通过排查高速路口的监控，发现张某多次在夜晚12点以后驾驶嫌疑车辆从青龙满族自治县上高速返回秦皇岛市区，而嫌疑车辆出现的时间与多起空调被盗时间吻合，从而进一步确定了张某的作案嫌疑。警方马上布控，等待时机抓捕。2019年1月18日上午9点钟，办案民警兵分2路，一路提前到青龙满族自治县的路段设伏抓捕，另一路民警在张某居住的小区进行蹲守，
确保万无一失。不久后，警方在路边将张某抓获。张某归案之后，在证据面前如实交代了自己的犯罪事实。犯罪嫌疑人张某长期在秦皇岛市打工，从事空调安装维修行业。张某平时喜好赌博，将自己的大部分工资都输光了。为了弥补亏空，给家里交生活费，所以说他铤而走险，盗窃空调，倒卖到二手电器市场，从中获利。经过警方的审讯，张某供出了另外2名同伙杨某和周某。杨某24岁，河北省秦皇岛市青龙满族自治县人；周某现年24岁，与杨某是表兄弟。周某、杨某2人与张某是同事，从事着相同的工作，是从事空调安装维修行业的人员，具有一定的专业技能。办案民警根据掌握到的信息，将周某和杨某的照片与被盗学校的监控视频里2名犯罪嫌疑人进行比对，发现周某与其中1名犯罪嫌疑人的身形十分吻合。警方迅速赶往周某和杨某居住的小区进行布控。2019年1月18日下午3点50分，在秦皇岛市某小区楼下，民警将正准备外出的周某和杨某抓获。哎，叫啥？大声说啊！开啥车？开的一个面包，跟那个起亚。并在他们2人所住的房间内发现了部分的空调零件及作案工具，并且在他们房间的一个角落，我们发现了他们2人所穿的运动鞋。经过对比，我们发现这个2人所穿运动鞋的鞋底与现场所遗留的足迹相吻合。犯罪嫌疑人周某和杨某交代，2人和张某一起从事空调安装和维修的工作。因为3人平时都喜欢赌博，所以欠下了不少赌债。为了还债，3人密谋踩点后，便将青龙满族自治县较为偏远的山区小学作为盗窃目标。而这个小学校点，它是位于这个农村的边缘地带，一般来说的话，东西南北很少有人居住，而且呢，它的这个人员的时间也具有特定性，一般是学生上学，还有接送这个孩子上下学的时间人员比较多。到下午到晚上之后，基本上除了留守值班的老师之外，现场没有人居住。为了逃避公安机关的打击，张某、周某和杨某3人每次作案都会提前对自己进行伪装。审讯中，民警发现了案中有案，犯罪嫌疑人周某和杨某对第1起空调盗窃案并不知情。警方再次提审张某，张某这才向警方交代出他的另一同伙王某。2人除了实施第1起学校空调盗窃案，还曾在秦皇岛市某餐厅内盗窃过1台空调。一开始，张某是伙同王某进行盗窃的。王某啊是张某的同事。他们做了2起案子之后，王某因为身体的原因就退出了。之后，张某又纠结他的同事周某，再次进行盗窃。又做了2起案子之后，这个被他们同出租屋的同事杨某发现了。之后，杨某又加入了这个团伙，他们3个人共同作案。经查，另一名犯罪嫌疑人王某现年25岁，河北省秦皇岛市青龙满族自治县人，在秦皇岛从事空调安装和维修工作。2019年3月14日，警方在王某的家中将其抓获归案。警方通过对王某的审讯，又掌握了1名涉嫌销赃的犯罪嫌疑人王某展。2019年3月26日，警方在青龙满族自治县县城某居民区将犯罪嫌疑人王某展抓获。至此，这起连环盗窃案的5名犯罪嫌疑人全部归案。
据5名犯罪嫌疑人供述，自2018年12月初至2019年1月中旬，共实施盗窃8起，涉及青龙满族自治县的7个乡镇小学和秦皇岛市的1家餐厅。盗窃空调17套，1台电视，3台电脑主机。天网恢恢，疏而不漏，失窃的空调被警方全部追回。警方为此提醒学校，特别是较为偏远的乡村学校，一定要加强人防、物防和技防，为孩子们创造良好的学习环境。